是陈先人陈先胜，顺用教育今天上午很高兴又可以来到我们高雄旗津的海边来享受海泳之乐。现在是113年的9月18日，上午大概10点多，我下水了。赞，15，不用生命重，已经可以净化我的身心灵体了。高雄，very good。